全透明，全透明外壳，芯片看得真蓝牙5.3自动连接。长按2秒召唤 Siri， 左耳点击2下调换上一曲，右耳点击2下调换下一曲，触摸一下开始播放，再触摸一下播放暂停，右耳点击3下音量加，左耳点击3下音量减，来电点击1下接听，再点击1下挂断，来电长按2秒挂断，续航5小时。